高虹安陪同他一起来坐车对扫街，而值得关注的是，这也是高虹安他在这回选战献出他的浮选首秀。而两个人呢，过去呢，其实在立法院就交情相当的好，因此高虹安这回呢，也是排除万难就是要力挺邱成远，但已经到他们稍早的最新说明。柯文哲主席接下来应该也还是会有这个在新竹市的一些选举的行程，那我也会视情况，如果可以的话，我也会尽量的来协助。那其他的部分，当然我还是会尽力的来看看是否有时间能够来协助好的优质的立委人选来协助站台。那当然，因为我们党的人数也比较少，所以当然在这个部分也会尽力的来协助。一路传出，因为高虹安官司缠身，才避免浮选或站台同框党籍候选人甚至柯文哲影响选情，但高虹安现在用行动来破除传闻。不过自己主席在新竹的农地爆出违规使用争议，昨天柯文哲甚至在辩论会当中哽咽，高